好，下一个。旁边啊。看边。往左。往这边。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六、十七、十八、十九、二十、二一、二二、二三。二四，二五，二六，二七，二八，啊！这个，这什么？这个听不到，你没听到？你们能听到音乐吗？你们能听到音乐吗？对，今天健身，你们能听到音乐吗，家人们？太吵了，是的。好了，真的。
把口罩取掉。下一首。什么吗？还有十秒。对，抖音不认识，抖音不认识。那两个佛像，是那个汉代。你火了耶！你要火了！你要火了！哇！你要火了！不至于啦。七秒，六，五，四。三、二、一，停。不行了。没换人是我。啊，在健身，好累呀。谢谢小七。我也不知道，最近长胖了。要不量一下吧？不想量。谢谢蔡哥，给蔡哥，谢谢。
哥送来的墨镜，谢谢支持，家人们点点赞哦。累得不想说话了，累得我都不想说话了。健身房可以适当的训练一下，可以适当的训练一下。啊，对，这健身房是的，没错。没人，没人来这会儿。现在疫情，估计都没什么人来。下个什么动作？哎，我腿在抖哎。三二一，走。啊，不行了。可以，可以了。挺好痛啊，家人们。来走，我拉伤了。哎呀，不至于了，走。不行，拉过我。啊。我疼得最好疼。不存在会拉伤好吗？四三二一，好，是谁练肌肉啊，谁练肌肉，是的啊。等下练点肌肉肌肉，我之前有腹肌的，后来一个月没练，都化了。之前有腹肌，之前没了，化掉了。可以慢一点，不要太快。腰是直的，走，切，好，再来。谢谢分享直播间，好累啊，所以健身呢
健身。牛啊！起来的时候呢，把臀部夹紧，夹紧，夹紧，然后腰这个位置啊，是直的，啊，狭窄处怎么样？是直的，不那么弯啊。九，对，九。膝盖弯的太多了，膝盖再直，膝盖再直一点。哎，太直了，不不不。再来，再来，行，臀部要夹紧啊！来，再来，放开。膝盖有点弯曲，然后呢，我的整个上半部。好多人认识你。
还好多认识你啊，两个人，有两个人把你认出来了。眼睛，我们的眼睛盯到我们的大脑前面，先像游泳中一样，手是大脑指到哪里，眼睛就到哪里，需要你掌握自身的平衡。对，左右，然后呢，看往后，向后。哦，这个小黄，这个小黄，是你啊？你回来？小黄啊，小黄，快，快来搞平台，小黄。哦，认识你吗？认吗？哈哈，吓人了，怎么演？第三次，七十次，第五次，第六次，第七次，第八次。评论区在问是什么训练，然后你跟他说这是功能性训练，这是
这是功能性训练，功能性训练。那好像没有人，没有人问我耶。功能性训练。哦，我的脸都红了。谢谢不凡的这个点亮，感谢。人气低一点，谢谢不凡点亮，谢谢。这软吗？软还不软呢？昨天不软吗？软呢，发抖。对啊，在抖。刚刚那个很好玩的。好吧。好久没压腿了，快去！我的腿都已经，腿一直在抖，这个很酸，对的，小心，很酸很酸。很酸这个。再玩一点。我们再玩一个。录屏了吗？我真的很 thank you， 谢谢你。很丑哎、欸，这怎么玩？Thank you.
干啥的？正好是个老师的课。我好烦，到底怎么？这个笑话真的是很生僻。老师的课。结束家呢，一分钟的时间把它弄好，一分钟如果说我要是撑到20秒钟，然后又重新撑，必须得一分钟。你们帮我鼓鼓劲，加加油吧，好不好？你们帮我加加油，帮我在公屏上扣一波加油，可以吗？好累呀、啊，帮我扣一波加油。帮我扣扣加油，对对对，帮我扣加油。哎，发现我们在直播间扣加油团全是女生、啊，谢谢各位，谢谢我今天各位姐姐，谢谢支持。行，那我就去撑了，家人，一分钟。
秀，一分钟，一分钟，我撑了一分钟。走一波优秀，家人们，走一波优秀。我喜欢你看我这边脸，对，请来施教，我请的是施教。看教练做啊，看教练标准示范。我觉得我脱鞋，太累了，我一个都做不了，好累哦！我脱鞋，我的鞋很重，我起不来。谢谢庭长，感谢庭长，谢谢，谢谢庭长的玫瑰，谢谢阿佩哥哥的棒棒糖，感谢。好，我以前可以，我以前可以，我以前可以，我现在不可以了。
我很久很久都没有做了，真的，所以有点累。我之前这个动作我可以做好多个，我之前可以做很多个，谢谢梦想。然后这次又很久没做了，帮抬脚，男女说说不清，男女说不清。谢谢高哥，谢谢阿佩哥哥送来的小星星，谢谢。不行了，不行了，不行了。我可以，我可以，我可以，我可以。我这没有女教，女私教，没有女私教。你看那个人做的好轻松啊！你看，可以做好多个。我就那个可以做，我那个可以做100个。我先练那个，再练这个可以吗？如果现在这个再练这个，你会背吗？有。没有。
琛。罗琛？不不，说错了。我怎么一个都不记得？哎，我腿又抬不起来。你帮我摆一下。啊。来一百个，来，还有98。我竟然起不来了，我之前可以起来了。我真的酸了，我之前可以做100个。还有，好，加油。我之前可以做100个，就是疫情之前，然后就我歇了一个月嘛，没做，然后就废了，就做几个就好累，都做不了。我觉得锻炼身体还得每天练，偶尔练一下，真的就是不行啊，真的废了。因为之前不能出门，不能出去，一个月不是坐着站着躺着，对，长了个痘痘似的，所以说还是得天天练啊，还是得练啊，真的废了好多，不能偷懒。过分的小吴先生，你好过分呢。你好过分了，你得天天练。对啊，我现在腿都累了，腿好酸，抬不起来。谢谢秦哥，谢泰哥的小星星。我的建议是可以结束了，今天结束了。今天就不练你腹了吗？我的建议是结束了，就是不用练了。反正你也练不起来了。那明天练什么？明天几点？跟今天差不多。如果说你明天能练力量，我们就练力量；练不了力量，还是跟今天差不多。嗯，不用练腹吗？今天不用。是因为我太菜了吗？是因为我太菜了吗？不让我练腹。对，私教，对，旁边是私教，他说今天就不练到这里了。但是我想压个腿，我想把腿耗一下，家人们。明天我带一碗肉来，一边练一边。有人连我，不行啊，这个这连不了，我这会儿在那个家楼下呀、啊。我明天上午9点半啊，我先下了。今天就先到这里了。好嘞，明天再说吧。